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三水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期视频我们分享一个加密货币的使用工具，叫做 CoinGecko。那么它是2014年成立的哈，然后2022年呢被 Binance 收购，作为独立品牌去运营。2024年呢推出了 TrustSoul 2.0，通过流动性与交易所可靠性等维度评估数据，然后增强它的这个可信度哈。那么它的这个覆盖面是比较广的，除了主流币外，深度收录了这个魔音币、GameFi 等长尾资产，免费基础服务，无需注册即可使用大部分的功能，那降低了这个新手的一个门槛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哈。它这边呢会显示这个货币的一个数量，包括这个交易所，然后还有总市值，以及24小时的交易量，还有市场的一个占有率。那么这边都会显示哈。然后我们可以在主页上面去了解我们想知道的这个币种，它的价格，以及这个每小时的这个涨跌幅，24小时的涨跌幅，7天的涨跌幅，以及24小时的这个交易量，还有总市值，这个我们都是可以了解的。然后这边也有可以这个按市值、按类别、按这个链去进行这个排行。那么它的这个亮点呢，以及新的加密货币还有涨与跌，其实我们都可以进行这个查看。然后这边呢，它也会有这个转换器，也就是你可以输入你想要转换的一个货币哈，然后进行这个转换都可以。然后这边呢，它会有加密货币的一个交易所的一个排行哈，就比如说第一，现在的交易量币安呐、Bitget、Bybit、OKX， 那这边呢其实都有。然后这边呢也会有一些去中心化的这个交易所，然后它的排行我们其实都可以实时的进行查看。那么它的这个核心功能呢，就是实时行情与数据嘛，价格的一个追踪，交易所的一个排名，以及多维图表。然后呢，它其实深度的这个洞察了这个市场的一些这个市值啊，包括流通量，还有 DeFi 啊、NFT 的一些数据。然后这边呢，它也会有一些加密货币的榜单，包括投资组合的一个管理，还有就是 API 的一些服务哈。那这边呢，大家都可以在这边进行查看。那么 CoinGecko 这边呢，其实它更加的这个直接对接交易所的 API 加这个链上数据，然后呢，它也是币安旗下的，但是独立运营的这么一个功能。然后另一方面呢，像它的 NFT 呀，然后包括 DeFi 呀，它的数据也是这个深度覆盖的。那么如果你是一个资深的一个投资者，或者是刚刚进入币圈的投资者，那么它对于这个监控持仓、发现趋势的币种、对比交易所的一个流动性起到了很大一个作用。那么如果说你是交易员呢，也可以获取历史数据，分析市场情绪，跟踪链上生态。那么如果你是这个开发者，也可以通过 API 集成实时的行情，然后包括这个 DApp 呀，还有交易机器人。那么我们也可以点击一下这个了解更多哈。那么这里边呢，它会有这个了解加密货币研究的一些观点，包括新闻报告、学习赚钱视频、新闻通讯。那么这些呢，我们其实是都可以选择的。然后在这个投资组合里边呢，我们可以使用 CoinGecko 的这个功能去投资组合，追踪代币和 NFT。然后这边呢，创建这个投资组合呢是不花1分钱的。那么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像专家一样追踪个人的加密货币收益。那么这个列表呢也是自己去设置的。然后呢，它有自己的 APP， 然后也可以通过 APP 呢去进行这个同步。如果说你想下载的情况下，可以通过这个谷歌 Play 还有 Apple Store 然后去下载。那么这里边呢还是要提示一下大家的 ，CoinGecko 呢它不涉及交易。它仅为这个数据平台，如果需要交易呢，那么你就需要跳转至交易所，比如说像币安或者是 Bybit。那么这期视频的内容就结束了，记得订阅，记得赞，下期再见。